做生意嘅时节，唔敢是有个音乐嘅梦想吗？想要喺变化万千嘅音乐世界当中，寻到自家嘅舞台，好好去表现。韩国安样嘅音乐梦，唔系特生人都做得以为，因为对青岛嘅家庭来讲，学音乐是系贵神神嘅。不过有一群热情嘅先生，还有职工，却唔系安样想嘅哦。佢哋去学习 Q&A 乐器，还有固定嘅时间来教学，本偏向弱势嘅生人呢，你做得勇敢去完成梦想。韩国希望去做音乐教育嘅过程当中，改变一条生人嘅未来。我是建国高中3年生嘅吴明權。這個時節，我就同學談音樂，音樂帶本嚟嘅影響動態。我希望所有嘅生涯都做嚟在音樂中尋到成就感，實現自家嘅夢想。是。欢迎你，请进。谢谢。今天怎么会想来这边当志工呢？就是平常有看到你们的一些活动的讯息，想说来当个志工。哦，来当个志工看看。你知道爱乐种子是在做什么事情吗？就在教小孩，学音乐。教小孩学音乐。对，其实就是这样。就是爱乐种子呢，我们就是提供乐器还有师资到一些学校去教一些平常没有机会学音乐的孩子，让他们可以借由提琴的学习，他们的生命有所改变。对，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我们办公室的这边都是我们募集而来的提琴，也很感谢有很多社会大众愿意提供他们的旧的提琴来给我们。对，那我们也会招募老师，然后让这些老师可以到学校去做长期的教学。小朋友他们也可以在学提琴的过程当中，他们可以更有成就感。爱乐种人是第36年前青州对委内瑞拉开始嘅一项慈善计划。韩国台北爱乐贡献乐团文化基金会是对2012年开始，喺全台湾12只幼儿园还有少年家园开始的一项服务偏乡生人嘅完成佢哋音乐梦想嘅任务。因为佢哋相信音乐唔单止係有錢人才做得有嘅娛樂，係做得改變社會嘅一種力量。那孟勋，我就要介绍一位在爱乐种子已经当2年志工的安荣，他非常有经验，我相信你可以从他这边收获许多。他会教你要怎么当一位助教志工。好，你好，孟勋你好，你好。一般来说我们在合奏课，首先就是他们小朋友进来，我们要先帮他们做调音的动作。然后你以前有学过什么乐器吗？我以前有学过钢琴。哦，钢琴哦，那你想不想试试看小提琴？蛮想的。哦，那好，那小提琴总共有4条弦，它从左边数到右边是 So、Re、La、Mi。我们现在要先调 A 弦，它的音有点不太准，你可以帮我用这个调音器听听看，帮我调看吗？好。我要调高还是要调低呢？调低。本特期木攝進來嘅 Q 提琴，都做得有正確嘅音準，也係做愛樂志工千基本嘅能力。不過對學過鋼琴嘅免選來講，揸作好音準本單充滿難。不過自家開始學調音嘅時節，就要先學會讓嘅來寫提琴咧。我們先從夾琴開始。OK。小提琴上面裝的這一個叫做肩墊。我們大的這一頭，我們靠在肩膀上，然後你的下巴頭往左邊，稍微往左邊側，夾住這個托腮，夾住，嘿，夾住，試試看。好。對，側着夾住。側着，這樣。嘿，手放開，它其實是不會掉的。你做得很好哎。好，再是弓，大拇指放在這個凹槽，這個凹槽 ，OK， 嘿，食指第一指節靠上來，然後小指我們要彎起來放在
弓的尾巴，其他2只手就自然的放下来。OK。握弓这个姿势，你主要是要注意，你每只手都是弯曲的，你不可以很僵硬变成，不可以让它变成直的。OK， 你试试看。好。我觉得小提琴调音其实蛮难的，因为你要帮小提琴调音，你要先会怎么握弓，然后跟怎么拉那个弦。其实这部分其实我遇到蛮大的挑战，因为我常常会拉到别根弦。那时候安总有教我怎么握弓，其实每一只手指头都要弯，我觉得有点不符合人体工学这样，因为大家小指头其实是比较没有力气的，要把这个练好，应该要下蛮多功夫的。音乐一条路本来就无限改，不过想要做像安用强用嘅初高之功，是要有欢喜万配嘅心，就算唔是音乐本科要做得到嘅哦。韩国一下，爱乐中人差唔多有15個熱心嘅初高之功，大家都千3萬來聽數一條樂師嘅聲音呢，對音樂當中體會快樂還有成就感。我其實國中那時候我就已經中斷拉小提琴，我是到後面才有興趣，才又回來繼續拉。我不希望說他們小朋友像我當初一樣學到一半這樣子中斷，所以最大的收穫應該是讓我感受到說，其實我本身會拉琴，就是有這麼一個技能在，就是拿出來回饋社會，陪伴他們孩子們這些成長，這樣子。我當初會想要來這邊當志工，是因為覺得自己已經學音樂學蠻久了，對，然後其實自己小時候家裡也不是很有錢，然後就是很想要說，可以有個機會，然後可以就是服務社會。就是學音樂不是只有錢人的小孩才有這機會，而且是應該是我們大家只要想要願意接觸，應該都可以有這樣的機會，對。冇錯。音樂本身就冇應該有貴賤嘅分別，不過想要去做到安樣嘅改變，就要有更加多熱心嘅人來上聽。不過除咗教下講安樣所教嘅基本能力以外，還要曉得基本嘅樂器修正，安樣製作得到木師轉來嘅 Q 樂器，好好嘅教到好音樂嘅聲音嘅數項。你知道換弦是要具體來說是要做什麼嗎？就把舊的弦拆掉，然後裝新的。差不多。那有時候弦它會生鏽，就是需要換。那你拆新的弦，它這邊會是直的，它這個旋鈕上面有洞。對。我們先把旋鈕插上去，然後要把這個穿進它的洞裡面，你就轉。記得你是順時鐘。順時鐘。讓它很順的進來，這樣你以後在調音的時候才會比較順。OK。我們每年大概年初的時候都會舉行人生第一把琴的募集專案，就是我們會希望跟社會大眾募集他們可能放在家裡閒置很久的二手提琴，然後可能募到大概3月左右，然後我們開始就會整理提琴。那在9月開課的時候，我們就會把這些整理完的提琴送到這些新的孩子手上。然後對，琴壞了要賠。因為我們也希望培養小朋友珍惜資源，等於說他們享有這樣的資源，那他們就要好好的保護他們的提琴，不是說我們今天白白的給他們，他們可以亂使用。像我們今年大概募了80幾把左右，對，那每年我們也希望有成長，因為每年我們會有更多新的學生，對，所以可能明年我們就希望可以到100把以上這樣子。牧師咧按到琴，就係希望讓樂器交伴一條真正需要嘅聲音呢，完成佢哋嘅夢想，每本佢哋看到未來嘅希望。故所命運灑下來，就會聽得安用許多聲音嘅團練嘅素材，佢可能咧佢哋到禮拜請其他嘅合奏課，未學習志工初高啲現場，順利而做到那條事情。但今天就是侯老師，我們的指揮老師今天就來到現場，他要帶成。所以我要提醒你們一下，有沒有人知道指揮的工作是什麼事情？有沒有人可以回答？不能讓侯老師自己回答，有沒有人可以回答我？那很大的。節拍器，調音機。然後有沒有人可以回答
们每年等于说我们会有新的学生，对，所以我们每年也会有招募使命感的老师。那么希望借由真的是专业的音乐老师的投入，来让更多孩子可以享受这样的音乐学习的机会。那么希望这批老师他们是有使命感的，所以他们在教学的过程当中，他们会更有热忱。对，但是有些老师真的是每个礼拜花大概4个小时的车程才到教学的学校去，所以老师其实也是蛮辛苦的。但所以我们就是希望是用招募的方式，是真的有意愿投入的音乐家投入在这个里面。今晡担任指挥嘅侯永光先生，係 NSO 國家交響樂團小提琴嘅投手，咪係流行樂壇老天陽嘅親交合作嘅提琴手。韓國記到強用嘅想法，就係愛留音樂傳出去。故所愛樂咪有嚟簽到優秀嘅音樂家嘅上聽，有按到按讚到嘅先生，除到子宮啲現場嘅角色天位，又係乜嘅咧？比方說節奏上來說的話，可能一些小朋友他們可能功法沒有跟上，其實這個你用看就會很明顯說，這個小朋友跟別人不一樣，那你就可能要去他身邊幫他打拍子，然後跟他用唱的，你把音唱出來，跟他們說正確的音的順序，讓他們想辦法讓他們可以跟上。那我要怎麼從一坨人找出一個就是錯的？是要看他的眼神，還是？你知道正確的節奏，那他正確的節奏一定會有一個左手他那個固定的速度的按法。那你如果說看到他的左手，他的速度明顯不知道他的左手好像不知道幹嘛的時候，那就可以確定說他就是跟不上。OK， 了解。1、2、3、4、他哪一個音拉錯？旁邊的人他哪一個音拉錯？哪一個音拉錯？判別，快點，不要讓自己腦袋是不要再運轉的，快！我觉得他们今天很顽皮耶，有一点点的不扯，然后又故作镇定，这是大家。对啊，你们只有看音乐结束，然后中间全部乱掉，是什么意思？没有人在乐团里面不看老师的，懂吗？他哪一個音拉錯？旁邊的人他哪一個音拉錯？判別，快點，不要讓自己腦袋是不要再運轉的，快！不是外挂，这是包裝，好嗎？不是什麼做好做滿，不是做對。做对的事情，然後把對的事情做好，做完整。我们都会跟老师讲说，其实他们是可以对小朋友严格的，因为我们希望告诉孩子说，他们来这堂课虽然是公益的课程，可是不是来学好玩的。我们是真的希望他们在学习音乐的过程，他们也有所成长。不仅是他们音乐有所成长，他们可能也学习面对困难，然后也学习不要放弃的精神。对，但不是说我们要很凶的对他们，而是希望达到这样的要求，那其实对他们人生也会有更大的帮助。他们未来在面对人生的困难的时候，他们可以更知道怎么去突破。对。帮你打拍子好不好？然后听我的拍子 ，OK 吗？你大家慢慢打就好，没有跟上就放掉，不要急着就拿它，不然这样会太快。安总帮我找了一个问题蛮严重的小孩，叫我去帮他。其实很明显的可以听出来，就是他其实不太能跟上老师的节奏，有时候过快，有时候过慢，而且音其实按得不太准。那我只能在他旁边帮他打拍子。打拍子的时候，我会
照这个拍子的速度，通常是指挥老师给的拍子，那我就照这个速度下去把这些音符唱出来，告诉他说现在进行到哪里，然后我的手可能会指着谱，然后边唱边跟他说我们现在进行到哪边，让他有办法看着乐谱跟上现在的动作。初高职工平常时伫上课家下，除了要听书教课，做好解码带给自己角色以外，也要好好来鼓励小朋友。因为小提琴算是较难学嘅乐器，对基础到难度较高嘅阶段，学习嘅过程就无按顺序了。我觉得小朋友他们最难的应该是持续的练习，对，因为可能刚开始会有蛮有兴趣的，但是毕竟学音乐是辛苦的，所以我觉得他们在学习的过程应该是每天就是舍弃了他的玩乐啊，然后就是要持续每天的练习。我相信爱乐的小朋友一定会越来越好，只要就是愿意坚持下去，就是大家都可以发展出自己的一片天。对。伫音乐这条路，要因练习才会有好的成绩，要时间嘅累积，爱乐也劝小朋友每一阵子表现到一大年，本人一学喏哦。那时候就先加入了合唱团，觉得音乐很有趣，可是唱歌不是我的专长，然后结果就进来拉丁大提琴，就那个声音很沉稳，然后又很低，就像变声期过后的男生一样。难度就是因为弦很粗很大条，就是会变很难压。上台表演的时候，会觉得自己有那种很光荣的感觉。自己功课不好，可是至少比别人多一点才艺，自己也是好的。从他那个学音乐之后就差很多了。比如说像他本来就那个脾气不好，脾气不好的小孩子，我们讲的他会听得进去。所以我们都跟他讲说，如果要学的话，就要一直学下去，不可以学到一半，因为他应该也是很有兴趣。小佑每次要上课的时候，阿嬷总是会陪着他从树林上来，搬琴上来。然后在小佑上课的时候，阿嬷就是会跟一些其他家长在外面等小孩。所以有时候学音乐不是只有小朋友，父母的恒心其实也蛮重要的。那今年爱乐种子的小朋友，就是我们有跟台北爱乐管弦乐团一起，就是我们就争取了年底让他们可以上国家音乐厅演出。其实对这群孩子来说是很不容易的，因为毕竟连对音乐家都很不容易，因为国家音乐厅是最高的音乐殿堂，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学习的动力。他们可以有一个目标摆在前面，那可能这是他们一辈子仅有一次的机会。可透过这次机会，也许他因为上了这个舞台，他人生变得更有自信。他也觉得哦，我达成了一些别人没办法达成的目标。我觉得对他们这些可能平常是比较自卑的孩子们来说，这是一个非常棒的成就。那也许未来对他们达成他们生命中的其他梦想也会有帮助。每到天数记得都得去到国家音乐堂嘅舞台当中。除了平常时当初前嘅团练，还要留记到累积现场表演嘅经验。故说爱乐众人特别去接咧环保曲环境论坛嘅开场演奏演舞，本日群声人呢，就得先感受下啲舞台当中嘅魅力，要学习让嘅就唔会按紧张落手里。大概今年5点多就起床了，6点就在学校，大家就6点在学校集合，还要转啊，自己坐啊。树林先搭公车，然后到亚东医院坐捷运，然后到西门，还要再转一次。好，大家注意一下，我们今天彩排时间已经没有很多了，所以请你们任何时刻都保持安静，不要让我看到你们把手机拿出来玩。那今天的指挥老师是李婷怡老师，我知道你们也才第2次见他，老师也才第2次见你们，但请你们对老师有礼貌。
演出之前会应吩咐记录，就会希望新人呢都得表现出亲和的一面。韩国初高职工要当初前的天数调音工作，希望用精准的音色来成就一摆难得的演出机会。也希望新人呢做得牢平常时的练习，变做亲讲亲好听的音乐，演奏本现场所有来宾听。紧张，怕会拉错，但是又很期待第一次拉给大家听。今天表现还可以，有一点点的都扯，然后又故作镇定继续拉下去。我觉得他们今天很顽皮，有啦，但等一下还是会称赞他们啦。我觉得他们可能是老鸟了，所以越来越熟练了，习惯舞台了，这是好事。对，但是还是希望他们可以只要上台，然后就可以绷紧一点，然后知道这是个舞台。在正式演出的时候，我其实还蛮惊讶的，就是不同于彩排的样子，其实他们的表现非常整齐划一，然后每个人的眼神其实都蛮坚定的，然后尤其是那个弹 double bass 的小女生，在我们之前跟她接触的时候，我觉得她是一个内向的人，她很容易紧张，但是在表演的时候，她却非常从容。我觉得这某方面应该是音乐造成的影响，就是让她在她性格的某方面，她可以获得一些改善，这样子。没有关系。龙猫拉太快，龙猫拉太快，赶拍子是不是？10，全部拉来可以再整齐一点，可以再整齐一点。那你觉得怎么样可以整齐一点？互相听对方的，互相听对方的。那你们刚刚有互相听对方吗？没有，没有。你们有看指挥老师吗？有啊。真的有看吗？有。只有开始跟结束的时候看。对啊，你们只有看跟结束，然后中间全部乱掉，是什么意思？没有人在乐团里面不看老师的，懂吗？乐谱上做的一些表情记号，你们全部都没有做出来。该大声的地方，你们可能有的拉得很小声；该小声的，你们可能又拉得很大声。你们除了看指挥之外，你们还要注意，你们要表现出来的音乐是什么样子。舞台做得动势，不过梦想尚系无限挑战。故所对每一摆表演嘅经验当中，寻出做得进步嘅空间，相信做得天数也全声人嘅独特嘅引来引好，去实现音乐梦想嘅力量。经过这2天爱乐种子志工体验之后，其实我觉得蛮震撼，因为毕竟我是弹钢琴的，我很少会有参加这种合奏的体验这样子。然后在他们表演的时候，其实大家都只看到光鲜亮丽的表演，其实他们都忽略背后有一群在支持他们志工。那志工我们一开始我们知道的工作，其实就只有帮他们调音啊、整理设备，或者是搬椅子什么之类的。其实他们更像有些时候他们像一个保姆这样子，就是志工他们还要帮忙顾他们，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酷的地方。